老话说，每天不看周小河，半夜饿的是不错。你喜欢吃花椒吗？照我这样做，不沙不腥，鲜香入味，保证零干净。过过鲜活的花椒，必须加猫猫盐和香油，让其扑杀两小时。炒花椒其实非常简单，但是很多人第一步就做错。先加炝锅时间泡，外加少许的孜然香辣酱。花椒千万不要焯水，直接生炒即可。风泽鲜味流失厉害，加一百毫升雪花去腥增香，焖制时间不宜过长，风泽肉质不嫩。一般120秒，花椒开口即可。锅前加猫猫盐、辣卷露酱两勺，外加少许的水淀粉，收进汤汁，味道更丰富。切记，千万不能久炒哈，否则就只剩壳壳，不见味。你学会了吗？别忘了点赞哦，点了赞味道更巴适。YouTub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周小河，这是我 YouTube 的唯一账号。请大家支持订阅我的频道，点赞分享我的视频，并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最新消息了。谢谢大家。